照顾我们的老师，像你去老居士啊，像我也给比丘、比丘尼讲啊，还有师众弟弟讲，来到贵宝地啊，是非常的珍贵啊。这个再给我们开示啊，这个我要把它积极起来啊，这个把它积极来作为课本啊，给大家来知道我们的相公道到底要规矩啊，这个都要守规矩啊，对啊，自己的帮助很大。所以我现在给这个孩子法师啊，不要再访问老法师啊，老法师讲有人要来问再来访问啊，都是问啊这个老师他现在在教我们啊尽兴啊，所以给大众讲啊，讲了这个啊老师下邻居老居士也就是善权下端大师啊，所以大家要知道来的不容易啊，能够好好的啊依教奉行啊，对自己帮助最大。好，我们先来看访问老师夏林居老居士的前言啊。好，这个悟乃啊，夏林居今日与澳洲相关大佛寺啊，蒙阿弥陀及师父之啊疫情交代，附属于啊，如能够于此时啊，将啊佛说大啊圣无量寿庄严清净平等觉经啊，此汇集本的内文啊解说一次。当初啊，悟慧集啊，此经啊，确实下过一番的功夫。当时啊，版本有无净土大德们也曾经做过无量寿经的结会本，而后啊，悟依愿而行慧集，而名为《佛说大圣无量寿庄严清净平等觉经》。当时啊，能得此慧集啊，啊本啊。须留啊通知，今能成为净土之啊课本，实不容易。按来我佛慈悲加持物出世于一般光家，啊成长过程呢、啊、算是顺遂，但历经啊仕途的啊波折，这个于是啊。有感净土教化人心之殊胜，当时人呐、啊、急需心有所归，有专一之啊无量寿经，经本在当时的净土中是非常需要。于是啊悟啊爱与佛前发愿，将当时五种的无量寿经一本啊汇集一本，方便大家持诵啊学习啊了解阿弥陀之前。为法藏比丘时的因地修行四十八大愿以及啊西方极乐世界的殊胜，当时啊释迦牟尼佛演说此经时啊场面也非常的盛大，在啊内文就已经提到与会的慎重啊，从慎重之中啊就可以看得出有常随之尊者啊诸大菩萨啊及啊普贤菩萨等贤劫中啊一切菩萨皆来齐会啊，这些啊与会的圣众都要持诵此经的念佛人啊，或者是学习的净土者都是可以啊背诵得出来，但需如此所表明之意啊为带出此经之重要性，所以一些啊重要的书诵注意事项，在讲经说法时，法师居士大德会提醒大众：啊，读诵此经时，不需要与啊字句上斟酌其意。啊，但是啊，需要啊字字念得清晰，啊，自然能够把心定融会贯通，而其意自然明白。啊，至于背诵的部分。练久自然朗朗上口，所以一切与自然中自然相中进行啊，如果想要与啊读诵后更加深入内文，华念祖老居士写过此经的注解，而净空老法师更讲解过十多次，对于啊弘扬此经啊接引大众入净土之门，实在是讲是功不可没了啊，纵观而看呢、啊，现今的净土学人
各个学习的心啊，啊以及愿力的深度，实行利益各有不同，当然会因人因时因地啊，因法缘而所不同。不过大家共同的愿望都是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共同方法都要持诵南无阿弥陀佛的六字吽名啊，拜佛念经净土经办三经一论或五经，可以啊，因个人的根基啊及法缘而有所选择，这一切都啊随顺。但内容的完整性而言，佛说大圣无量寿庄严清净平等觉经是比较符合大家共同需求啊。内文呢 这个四十八页可以让大家方便于啊了解这一篇讲的重点啊，这个对于啊学习者而是必要啊，但若对于啊修持有深功者而言，这一篇就是融合在一起，而且能够实现在日常生活之中啊。此时啊，我要来解释这一本的经文啊，大家要知道啊，得之不容易，心中要对于这部经的恭敬，才能够得到受法益啊。基本上在啊诵经之前，应该要净口，口要啊漱洗干净，古人要净身啊，令人受限于啊环境等等因素而免于此，至少净脸净手是有必要。在这些维系处，许多时候已经啊被忽略了啊，其实不是啊刻意要大家这么做，这是净化大家心，也为了培养大家对此经的恭敬心啊。啊，佛法的奥妙在于心地的涵养，爱日常生活中，包括这一部啊经书或法宝，需要好好的放着啊，避免重叠之处啊，有其他的书本夹杂在经本里面，纸张也放在一起，上面还压了一幅杂物，这是对于法宝不恭敬啊。如果能够不分尘啊，如果能够啊开智慧啊，这个细节啊，请师兄弟子要注意哦。既然是阿弥陀经正住佛事，这一本经文呢、啊，也是佛事啊目前恭送的一本经书啊，能够帮助大家了生死出三界，见性成佛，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能帮助大家在净土修行。大家非常的感恩，有经有本在，就犹如活在。这个事情在以往是非常的重视的，但是现在呢，进入大家啊得之容易，太容易了，随手可得，于是啊随手一放。可知道有多少人啊欲求此经而不可得，啊欲闻此经而难闻。所以这一件事情，请师兄弟子要注意哦，而且要教导下去。居士啊，义工要注意，孩子们、小菩萨更要注意。他们如果看待这此经，很多时候都是从大人身边教言教之中学习而来。至于啊，法师们，那就是不用说了。啊，以后此经啊，乃是各位弘法的重责。让一些知识分子或于对经文啊净土有兴趣会深入研究者啊，从此经理啊就可以啊习之啊净土之啊中药物啊。在未解说此经之前呢、啊、把一些先讲在前头，在一个修行人应该具备基本行仪，希望大家要注意啊。以往常人也没人用这样的方式来跟大家解释，在解说经文啊，基本上都需要有一些材料啊，听着坐着听呢、啊。但这本啊《佛说大圣无量寿庄严清净平等觉经》可以放在身边
啊，解说是听到不解的地方，其实不用刻意去研究。佛经上每一字啊，每一句都有无量义，啊，这个无量义你们就看到，我啊讲的啊一篇呢啊一个我可以讲十遍不一样，这就是无量义，大家现在看到啊，所以真正啊要把它啊展开来各有不同的意思，至于啊讲说啊解经者啊应该去告诉大家内文的。这部分就要关机了，观演只是怕大家无所啊适从，因此有注解、刻判等是有，不要帮助大家了解。有一些太忙无暇去阅读，或是为了了解，那么大家就在诵经时候提起恭敬之心啊，一字一句啊，地净化自己的心，定在其中。这样比你啊言教啊字句所说到的法义更直接啊。佛啊，佛法其实不是要大家去背诵佛或者去记忆，这些都是已经过世啊，这过世的思维啊，过世经过眼识啊、耳识、身识及啊意识等等，把它记得在字句上的理解啊，事实上会有所偏差啊，除非是坚信者，坚信者融会贯通，不会有此问题啊。没有坚信之前，大家随着进化程度啊，对呀、啊、学习呀、啊、理解也有不同，倒不如在这个念经的时候啊，大家恭恭敬敬地念每一字、啊、每一句啊，清楚练到后来，自然心开一点。在相公大佛寺是非常优势的条件了、啊。每日都要恭诵一本《佛说大圣无量寿庄严清净品》的绝经。有一些执事者需要离席，没办法在当时诵这一部经，这是可以理解。如果能够坐在佛堂里啊，四众弟子要听哦，跟在一起诵这本经的四众弟子，可以要好好的珍惜这段时间啊。你如果真正地好好的恭诵，在那九十分钟时间里所说到的法义是不可限量啊，在当场大家见不到阿弥陀就在眼前呢，物也在旁护法，韦陀菩萨前来啊，都是啊，啊，随时在看法场，啊，外邻如果要干扰诸位诵啊诵经，机会很小，所以啊，诵经有分层或进入空间的情形啊，都是来自于四众弟子本身呐、啊，而、啊、会外在干扰，这个地方大家要注意啊，要清楚啊、哦，既然来自于本身，就要从本身改进。这部经啊，才有办法读诵得好。如果有花生昏沉进入空间的四众弟子们，若想要珍惜时间，不要把时间给浪费在这上头，一定要下功夫去改悟，改个性，改不良的习气，恭啊，认真的恭敬地念这部经，才有机会改善。啊，这件事情。阿世宗弟子每天都在听，每天都在讲，在此悟来称书居士为书佛，这也是对书佛的恭敬啊，是一个值得恭敬承担起佛事弘法重责的见性者。书居士每天教导大家讲经说法时提面啊面命就是重点，大家不要因为听多了就没有放在心上，吃亏是自己，这个情形勿与佛堂26小时中啊陪伴着各位所看到的情景，在此机会提出告诉大众啊，其实啊对于此经的信受奉行，书记确实堪为榜样，渐进并非容易的，必须要上弃佛心，下应众生所做的好啊，之后以物啊
解释这本会计本时不会太多深奥的字句，这些注解的本质大家取得的非常容易，无论是上网或者是到晋中学会、晋中学院这个道场，都能随时有版本流通，跟大家结缘，可以索取。净土有分宗派吗？没有，大家的目的是一样，只要在这个过程中，因人因事因地因法缘不同，所以参学有先后如此罢了。每一位都有自信佛性，都可以成就佛道。当初阿弥陀佛建造西方极乐世界无量寿无量光的净土世界，也是希望在人间法界无法修行成佛道的修行人阿吉亚受苦众生到他那里去。这么好的环境可以帮助大家见性成就佛道，进入了长吉光土，这是要经过数劫时间这段时间在西方极乐世界这个西方极乐世界的修行学习净化自然，没有任何勉强。如果有人听到的修行就退心，那太可惜了。无论如何，那也是绝佳优质的灵性世界，希望能够帮助大家找回原本自己，渐进成就佛道。而在人间呢，有肉身的人要成就佛道，确实比在西方极乐世界要艰苦多了，但时间也是缩短很多。在西方极乐世界，从凡圣同居图进入了长吉光图，要十二大劫。在人间有人生之道，要把握以假修真，找回自信，成就佛道的勇猛精进者。法缘成熟者，一世成佛。在净土做得好，诸佛就做了最佳的示范，大家都有机会了。只要有，没有办法看破放下，有没有这个因缘遇到善知识，甚至于是佛菩萨、祖师大德亲自教导，这个条件在相关大佛寺都具足。至于看破放下，就要看个人了。所以可以说是相关大佛寺是一个可以见性成佛的道场。但进来的师兄弟子们是不是有机会成就自己，那真的要看自己这个环境的条件具足，再来最重要就是看自己了。之后每当悟提到无量寿经除非有特别的提示，否则都是持佛说大圣无量寿庄严清净平等觉经。现在要对这一部无量寿经的做解释，希望能够让大家对这部大经成佛的经典有基本的认识。如果要再更深入地对于文字句子有兴趣，可以去研读相关的参考资料有一些经文上所提到但常用在佛法遇到这些字词句子，可以再加强说明一下，让大家有个认识。此时夏林居就开始来解释这本经这本经本因为时间有限，在下一回再开始。今天先把一些注意事项告诉大家，下一次就不再重复，直接进入经。哇，感恩了。好，我们看阿弥陀开始。当心中有事佛脑子里为了这件事翻来翻去地想，想不透也走不出来。此时先把心静下来，提起佛号。若能够提起弥陀六字洪名，且佛号能够福得当时的心那么
请将佛号继续念下去，不要停啊！像你俩不学佛不懂啊，学佛啊，哎呦，这六字洪名很棒的，它就是能量啊。像我来教大众啊，不是啊，我一定十点半睡觉，我十一点睡啊，我只有睡两小时啊，两小时不睡，这不是修行。像我今天在教左树林啊，左树林啊，啊。他就讲了一大堆啊，我就给他讲左树林啊，修行啊，你假如说按这时间啊，你要来修行就很难。像我的修行是这样，我也给大众报告一下，我累了啊，我就休息啊，起来以后我就冲劲啊。现在我晚上可能都没有睡觉，可是我精神非常好啊。那为什么会这样？因为我不累啊，我就超度。啊，所以这个睡觉我不是按你们时间说啊，我十点半一定睡啊，还是这个几点睡，要几点前我不是，啊，我一醒了我就超度，啊，就是做事的我也在教他啊，像这个很多人做不到，像我不是照人家时间说啊十点半睡啊，啊一点多起来两点起来，那不是佛法，我讲的教你们呐，啊，假如你能够听就听进听进去，听不进去我无能为力。啊，就好像今天呢、啊，老师在讲《宋无量寿经》，哦，这是很重要的。啊，《无量寿经》啊，不能解义的。啊，像以前净空老法师讲，我都听进去，啊，我就一字一字念，我也不急着念，啊，我不会念说如是我闻，一时活在不能，我不是呀、啊，我说如是我闻，一时活在闻色身，其实讲我慢慢的念，慢慢念，而且我用心念。啊，我每次咬都很清楚，而且我练得很滑稽。我不会练佛睡觉了，我也不会练经睡觉。我给大众讲，这是修行人啦。啊，那修行，你说啊，时间到就睡啊，我不行，我累，要是我赶快睡，我告诉你，你绝对不能进行。啊，修行啊，时间就是珍贵啦。累了休息。修急就冲，像我的时间都不够了，可是我精神好啊！为什么这样？我能量充足，啊！我给大众讲，很少躺着睡的嘞，你们做不到这一点呢、啊。啊，修行是自己见性的、啊。啊，你能够啊心静下来，啊，这六字洪名跟佛相应，不得了，能量不得了的。我给大众讲又听无。啊，像我们现在啊在讲这个佛的心语，澳大利亚人民都要听的嘞。啊，像我也给大众讲，念头都要好。啊，你不会被附体，身体自己能够做主。啊，什么你都要看好，不能看不好。这是佛法啦，啊，才能够把心给静下来。啊，而且这是六字洪名不得了的。啊，把心静下来啊，让这个华水啊，这个华水净化此心啊，啊，洗净心中的染浊。像现在染浊，我也给大家讲，现在打开了，一文不值就身体了，欲望了。像现在人道来讲，没有教育啊，这身体的欲望，大家被这身体给害了。啊。他没有给大众讲啊，啊，心没有安住啊，心不安啊，啊，没有给他一个安全感。像现在人呢，啊，你看看澳大利亚人，啊，抓很紧家庭的嘞，啊，一天过一天呢、啊，大部分护体就很多，像人到中国也是很多，啊，所以现在。要听经啊，听经改什么？改念头，改存善
啊，你心啊越纯善越干净，就把你自己给救了。像人道第一个就是责任，像我们现在啊，带我们的是我佛了，阿弥陀佛。你的心真假啊，他了如如常。你要心真，真的为佛事在接引众生，还有你身体不得了啊！你看这啊，南无阿弥陀六字方面的功德力，他就能加持你的嘞。啊，不是说每天那、啊、累死的啊，软趴趴，那不是佛法了。像现在人道也不同了。啊，把这个身体当作是真的，其实身体它是借你用。啊，你会用，它不老，细胞不老；你不会用，它就一直在枯萎。那为什么我给全世界人，包括澳大利亚？因为我们现在在澳大利亚，在啊这个吐隆坡古邦吉，啊，希望呢澳大利亚人呢能够来闻到大法。啊，改心存好心，做好事，行好事，做好人，能见性的来，见性能不能很浓？啊，不要为这身体呀、啊！哎呦，现在人呢太多了，为这身体付出的代价，啊，身体就给人家用走了，就好像今天某种讲，你看这身体用它很简单，啊，只要念头跟我们一样。又是忧郁症、躁郁症，现在一大堆有。啊，人要不要忧郁症、躁郁症？谁要忧郁症、躁郁症啊？啊，一个生吃也不过一点点，哎、啊，一直想、一直想，就把自己给毒死。像要听经呢、啊，啊，能够听经啊，把心静下来。啊，听经呢、啊，啊，让华水就是听经文化。啊，你有自私就受难，你没有自私为众就不难了。我给大众讲要听哦，而且灵敏觉知，像我学我啊，给大众讲，越学越开心。啊，看到这宇宙真相，积极啊在，啊积极在想帮助人。啊，也想帮助澳洲人，澳洲人很淳朴的。我来这十几年，我看得很清楚啊，就好像我们中国人也是淳朴，污染啊，网站的污染啊。你看这个小孩二十岁就当模特，不晓得造业怎么大。不要讲他二十岁、十几岁都当模特有啊。啊，一定要纯净纯善的。像我们现在。哎，要知道我们身体啊是过去生，过去生都在体内、啊。尤其现在啊，老师像邻居老居士啊，从今天开始啊，这个开始在到下个礼拜一、礼拜一、礼拜二、礼拜三，啊，礼拜四都有他的开示出来。行啊，老师 啊把这里道场的规矩啊讲出来，啊，我们印出来给大众看，来这里要有规矩的来。啊，大家要依教奉行，救自己啦。像现在人呢，无法做主，只要一个念头不对，你的身体它就苏醒，啊，你要做主都不行，就进入空气就睡着了。啊，你说你聪明，很聪明，不能做主啊。啊，说不能遇到任何啊任何种状况。但要觉察心不波动，但立即要提起佛号，把静下。像我也给澳大利亚的啊这个啊这个人民讲啊，其实我们是教育，不是宗教。像我六祖后面也给大众讲过，啊佛的慈悲，啊这六祖后面啊给大众他超度无量无边的功德力、啊，只要你心性跟他一样，啊纯净纯善。这六字后面可以帮助你的，像我超度这六字后面帮助我很多的，啊，给大众讲要听哦。
啊，不要为了生，我连这句话为了这生，啊，我这生赶快，你有这个心啊，你的众生不会给你化解，因为你满满的众生在身体里面，你就为着生，以前就为着生害人，他不会给你化解。我跟你讲，你有听？像我这个已经讲了差不多 N 次了。啊，你不听我，你就一直枯萎。啊，一定要为众生讲，你真心的改，啊，用心改，啊，改在里面的细胞看你真改，啊，我告诉你，你就变化气质了，而且他也不吸你的能量，像现在啊，看外面的老人啊，啊，被吸干的嘞。吸得满满的啦，啊，这个叫做自私啊。假如说你自私啊，学佛也没用。啊，自私学佛不能帮你，因为佛他是在救人，啊，他所作为是法界众生，啊，他没有自私的嘞。啊，你自私跟他不相应，啊，你念六祖弘明就没用了。我给大众讲又听。啊，所以不论遇到何种的状况，要觉察心不动，啊，但要立即要提起佛号，把心静下来。啊，莫让啊心在随波啊波动，但要明白，对修行而言，无念让心啊有动是为必要之功夫。啊，这个无念莫让心动啊有动是必要功夫。像这个。人道就是贪嗔痴慢疑财色名色七情五欲啦。像啊，真的修行这个东西多也没用，像我们的情啊，都是用在刀口。我们是在救人用的，像我们自己用的很少。啊，不是像人家啊，这个啊用很多，时间也不够，所以啊，一定要知道。啊，心不能动，啊，一旦心动，身中啊，诸中啊，一动，像我们，啊，这个身体是宇宙，善恶混杂，啊，为什么叫你听经不要睡觉？听经你众生会给你化解啊，啊，你不听经啊，啊，众生在里面也在睡觉，啊，你来我们这瑰宝地就输掉了。啊，说身中诸重啊，一动，护体随啊入人体干扰，啊，重如有动，是为有苦。像现在啊，没有学佛，也没有听我啊，我给这种相关大佛师和开示老师开的，很多人很苦的嘞。啊，而且听这个经也要有福报，能够进来有大福报。啊，进来大福报来讲，你要真修才有大福报。啊，来这里你看坐着就睡觉啊，进入空间啊，都不能做主的嘞。跟佛结这个好缘呐，啊，人体都不能用了。啊，说把心静下来，止住心动，是为止苦。啊，保持身心灵净化这两法，像我们也给大众讲，主要在身心灵啊，它的能量就很好。啊，只要啊能越修越灵敏，假如你越修啊越呆，那不是佛法啊，那不是佛法啦。啊，越修啊能量越好，是吧？但要善用，莫忘啊支持佛号，佛力加持于其中。像我也给大众讲啊，修行不是啊，我要照时间什么时间。要看你了，你家不想见你，你怎么睡觉我们也无所谓。啊，现在我们啊，这个相关的，在每个当下啊，对你是帮助很大。要看个人了。啊，每个当下，啊，这个愿很重要的嘞。啊，愿力非常重要的嘞。
啊，所以每个当下，每当下的心，当下行为，当下的愿，啊，让每个当下都活在每个当下。这个好像大家听不懂哦。啊，每个当下就是叫你不要思维啦。像你先讲见性啊，不要思维，对你帮助最大。啊，无念啊，也不会给某种附体。像我们现在就念头最多。啊，像我们这里有在教学，不会支持，外面支持很多附体很多的来。啊，不能做主就把自己给害了，真的很可惜的。像我们现在众生在哪里？啊，我也给澳大利亚的啊这个听经讲，都在你身体里面呢。啊，现在你看看，不是老人生病多，现在小孩子生病多。啊，听讲现在孩子啊，这个从小十几岁、二十几、三十，哦，绝症很多。啊，为什么会这么多？这个网络啊，啊，这个个性啊激烈，就把众生给苏醒了，很冤枉哦。啊，你要叫他能够听经很难。他也不懂。真的，现在生孩子不是这么简单。啊，你没有看他，不能看，不能看。啊，他乱看乱看，你看魔众就多了。像我们现在还魔众给全世界人讲，给你讲啊。人一个念头都不能不正了，啊，你只要不正了，你身体也是个傀儡。像我们是啊，慈啊，给大众讲，就是团队，比慈善更慈善。啊，怎么就是团队？叫你不生病，叫你细胞不老，啊，叫你啊灵性不死，而且能量好。像我是代表相关大法师给大众看。啊，今年80岁啊，能量比里面绑起来没有我这能量好，啊，我今年已经啊，连超度就第6天了，我没有休息过，我不会累，而且做很多事，像给全世界修行讲，你假如能量好，表示你修得好。啊，假如你一直进空间，啊，表示你附体如何了？我给大众讲又听。像我们现在啊，一个念头不好，啊，中正一旦现，多的有啊，多是有苦，多为讨债报仇而来，都令啊心啊身心灵产生诸苦。像现在我们都教人家存好心，做好事，行好事，做好人，啊，叫你什么都想好。啊，没有一点不好。那我给大众讲，你的众生在身体不会苏醒。啊，人家叫你做个事情啊，你都看不好，那你就输掉了，众生就苏醒了。啊，这是佛在教导，大家要听我。像今天老师下面句老句子讲得非常好，真的。啊！你看那魔众造这么大的业，他怎么来当人？啊，给人家念头不好，啊，给人家啊这个苦，哎呦，这不好哦。他上了华净土，做了满满的都是我抄袭的魔众。啊，真正的发愿呢，他的莲花打开呀、啊，莲花扣子打开，加入超度的。啊，不是啊，你讲啊，我要。啊，我要改邪归正啊！我这他是打不开，那个叫做威格啊，在华净土的魔众讲啊，你不是真心，莲花打不开的啦，那是宇宙真理啦。啊，真正的真心出现了，莲花开了，啊，你就加入绕地球。像这个啊，可以讲真理啊，在莲啊华净土。很清楚的，我也不用去顾，那你们看看谁去理他？时间不够的嘞。
像我也给全世界讲啊，包括澳大利亚讲，这个学佛是科技的科技哟，能量十足，不得了的嘞。而且智慧如海，反应非常快的啊，所以我觉得还没有老，三四十岁赶快来学佛啊，就停止了。像我四十七岁学佛，我就停止了，要真修了，不真修身体给人家做做啊，一直进空间进空间啊，越走越远，很严重的嘞啊。所以这个人家又问，难道没有众生之还债报恩而来？有，但见机会随缘，可遇不可求。其实在你身体啊，还要报恩，有时候人家攻击你的念头，他也没办法。就好像贾博士啊，啊，我现在叫他照顾大人物啊，其实他也不能帮他啊。假如你念头不对，你身体一堆就是菜资产，头部一堆也是菜资产，心一堆也是菜资产啊。就像你们现在来讲，不是在你听经听惯啊，这个啊，佛在讲你们听啊，你外面来的谁服你啊？没人懂的嘞。所以进入他的空间呢，也不是这么简单。像我们这里啊，给大众讲啊，啊，你都看到了，真心很重要的。而且啊，在这里修行啊，在每个当下啊，这个当下行当下愿，让每个当下都活在每个当下啊。这句话就是叫你不要思维了啊，不要去触动任何念头，保持念头的净化啊，因为任何念头都会招感啊，这个过去众生现前。像我们修行是能量，没能量啊，你要见性就很难。像这贵宝地很好见性的啊，我给大众讲要听啊，这里一切清净净化，相关大佛是不得了啊！每个当下要善护，每个维系的念头不定毫无恶念产生啊！这个恶念大家要知道，自私就不行啊！你有自私就输掉了。像现在的附体多，只要有我就有自私，护体就多了，越能呢、啊、照顾到维系的念头，啊，越能避免恶念产生。啊，像我们现在相关的为什么呀？啊，这个叫老师向邻居来开始，要调整它。啊，看老师在怎么来调整，啊，相关大佛师，接引更多的众，很重要的。啊，此为啊修行得力，转业之功夫。对自己帮助很大。啊，像修行啊，怀疑囫囵吞枣，啊，得过且过，昏昏啊，昏昏沉啊，昏昏沌沌，啊，散漫昏沉中度，这要去突破了。啊，每段的时间都很重要的，像你们睡着啊，其实对你们自己伤害很大。啊，他不给你听经了，身体把你用走了。啊，你们要听经啊，众生才化解。他在你的空间里其实很苦。我劝大众来这里听经的要听我。啊，假如你是听不下去，我告诉你，你的身体他不会给你化解的。啊，为什么我们要讲经说法？啊，就是跟众生化解。
啊，他能听得进去，啊，你身体就救起来了。啊，是要小心谨慎地、微细地度过每个当下，啊，要认真精进，让每个当下清净净化，在静与善之中度过。在相关大佛处是这样的，像我们希望我们的比丘、比丘尼、四众弟子啊，啊，每个人都身心疗法第一，啊，人家一进来你就看得出这人什么病，那真的你把阿弥陀的大法给学到是大医王给学了，啊，这样修行才可能呢转业改变命运而进行。人体哟，科技的科技哟，啊，全世界都要学，何况我们在澳大利亚，啊，古巴及图伦巴，这里的公民都可以来学的嘞。佛法平等啊，无有高下，人体都一样的，都是科技的科技呀，啊。啊，所以我们要突破这个狼潮的生老病死，一定要给他突破。啊，突破要听经的，绝对要纯善不能恶的嘞。像人家拜佛是法喜呀，啊，越拜越法喜，啊，拜了很痛苦，那不是佛法了，不懂得珍贵。像我们以前在拜佛。哎呦，都不想下来哟，一直摆哟。啊，佛光一直照，身心柔软，这是佛法啦。像你们现在看到老师夏令居老师开示啊，你们都知道这个地方是西方极乐世界。我给大众讲要听。真正的西方极乐世界，啊，对你们自己帮助很大的，啊，只要你静下来，听经闻法，要学的活的本事很容易的，啊，他只有慈悲，他没有恶，那个恶就是自私想自己的。啊，完全是慈悲，你能做到这一点呢，你就把自己给救了。啊，就在每个当下，啊，甚至一念产生，啊，善也在每个当下只一念产生，恶就在每个当下一念产生。像这个恶就是自私了。啊，你假如说什么都自己想，你很笨。你身体是借用的，啊，一直想自己啊，就把自己给输掉了。佛法会听啊，他是改自己，不是改别人，都是改自己的。像我们啊，啊，从开始讲经就叫你们要出生种善根，成就菩提果。啊，怎么说？想都想好，没有一点坏。像你有时候听你们口气啊，还夹杂着自私的，不好。啊，这样维系的自私，害水，害你身体的众生不跟你化解了。我给大众讲，跟我是没关系的。啊，我常常叫你们一定要纯净自在，你们都不听。像我们假生也不过几十年，啊，为着假生糊涂呆呆，要生老病死，而且还会呆呆的，像你现在痴呆症很多，啊，你说划得来划不来的嘞，啊，来在贵宝地啊，啊，跳多生老病死啊，否则难逃生老病死因果业力的进行，而且防不了，像心一定要善，什么都看好，对自己帮助很大。
啊，认真精进叫做改个性啊。啊，认真啊，精进跟人家随啊随和啊，能一体光，这是佛法啦。啊，现你们呢还不醒醒，是人道方法骗人的。啊，你只要纯净纯善，听佛的话，你们细胞就停止不会老。假如说你还是很自私，孩子或者是啊，你已经枯萎了。啊，我怎么讲枯萎？你怎么防一个众生在你全身是一个宇宙啊？这么多人来讨债，你怎么防？所以我也给澳大利亚讲啊，好好的学佛，认识佛法是教育，他教你啊，跟众生化解，就是改这个心，就这么简单了、啊。可是很奇怪，几十年呢、啊，就是改不了。啊！现在我为什么不给你们睡觉？睡觉你就进空间了，跟他见面。啊！你不睡觉不会跟他见面。啊！你睡觉你就吸气啊，你就软了、啊，身体就没有能量了。像我教你方法，就累就睡啊，累你就休息，休息上来，你们做不到。你要做得到，我看能量很好。我给大众讲要听，对自己帮助很大的。啊，像我们今天的身体，它是科技的科技。啊，里面应该要苏醒。你看来空空，啊，出事什么没有。啊！你看人家死掉了，去也空空，没有学我没见性就白来了。可是还是放不下，很可惜的嘞。啊，假如你能放得下见性，就很容易的嘞。像在我们这里啊，见性很容易，只要你发愿，啊，佛就加持你。你不要看这六字红名不得了，你看佛在法界上生，变化界虚空界都在超度众生，他这个功德力不得了。我今天也给澳洲的公民讲过了，我们是教育，不是啊，啊不是宗教，你不改佛也不能救你啦，你们要苏醒啦。啊，你自私佛也不能救你，你众生还会生老病死。像我们有这身体啊，早一点赶快改变，为众，做无做无做做做做做，他不会累的啦。啊，所以啊，此外啊，出生众生跟成就菩提果的重要，啊，让每个当下都是善，空无啊。见性则无当下，连当下也无，无过去、现在、无未来，因为三际融为一体啊，一切了了分明。像人体科技的科技，像你们都是很聪明的，在我们这里都是啊，佛讲啦，啊，来到这里也是百千万劫难遭遇的嘞，真的。啊，能够三机融为一体，一切了了分明，你就赚到了。主要在调整自己的心啊。啊，像给大众讲佛法叫心法，给大众讲又听哦。像你现在来我们这里这么久，你看佛一直开导你，一直叫你改个心，佛不在你身上得到什么？啊！可是我们就是这么迷，啊迷，每天迷在空间，啊不上文就会死掉，很严重的嘞。啊，把自己啊害死了。
像我给大众讲，千万不要轮回啊！啊，你一轮回啊，找不到人台。你看这宇宙之间，啊，三个大地有多大？啊，我们常常跟峡谷，峡谷，哇，那里面很多重力的。啊，怎么出来？出不来。生生是死又生，啊，死又生，出不来。现在我都在超度他，啊，不去超度那里，他出不来的，就好像沙漠一样，啊，沙漠你不超度，他也出不来，啊，沙漠几万层、几千层、几十万层都有的，每一层都是魔众。你看我佛慈悲哦。像我们人道来讲，啊，不顺个性，就是某种，而且自己不改又恨，啊，不满就刚刚那个20岁，很不满，啊，恨，都到魔界去了，啊，像我们这里啊。啊，他是佛法教育，我跟澳大利亚人讲啊，所以要去调整自己的心呢、啊。啊，当孩子心还不定啊，会外在的影响，啊，当要时时有觉，提起自己决心，随时调整自己，这样主要是啊，克服自己所法所戒所规了。像这个外面老师没有教的啦。像不是佛法教育才知道我们人体，哎呦，这事情很严重的。啊，这个事情严重在哪里？孩子身体给人家用走了很多。像现在佛下来啊，啊，随缘妙用，你听话就救了，不听话自己成佛。啊，当啊，纵容放逸时啊，此心亦是造业。假如不是宇宙准则，你就是造业啦。像啊，现在网站很多人在听啊，啊，听这个活开始老师开始，啊，你的身体就是这个心在做主啦。这个心啊，能够正，啊，给大众讲，你不会被附体的啦。我们一定啊，不学我来讲，所法所戒所规，要的嘞。啊，假如我们今天来到这里啊。不说话，所戒所规，啊，还纵容自己啊，放逸啊。给大众讲啊，此心已经造业因了。这里就在开导善，啊，这里就叫你要纯净纯善，啊，叫你心量要大。啊，来在这里啊，心量不大，还在造业，那是这个事情很严重，你要枯萎。就一直老了啊！像我也给师兄弟子比丘，你师兄弟子，修行就在这里的手了，啊，在你的心呐，啊，你自己修行不成就，你还是有恨，你就是魔戒；还有不平，你就是魔戒；而且你身体就一直枯萎。而且看什么东西都看不好，像你们在修行人呢、啊，东西看不好，你不能做主的来。你什么样都看得好，啊，第一个把你身体给救了，啊，你不会气衰，啊，给赵仲讲要听，假如自己也不改进。
啊，还怨天尤人。但是啊，气弱体虚时啊，这个事情很严重的嘞。啊，放逸啊，此心已经造业因了。啊，待言成熟跟受苦病了。像我们在相关大佛寺修行，它是教育啊，教育改造自己的心啊，也就你身体不病了啊。你能够一天当两天用哦，你就能够救了。假如你一天一天这样在过啊，一年365天也是这样过，你也是原地踏步了啊，你能够冲活在这里啊！啊，一天当两天用，啊，你就放业了，真的。啊，像我们心不定啊，看看外面来讲，每个人一个心，啊，脸相都不同的嘞。像是今天没有闻到大法也不同。像现在你们来这里，啊，我来问了，啊，这个你们是谁害谁呀？啊，都是自己害自己的嘞。啊，其实给大众讲，人道根本就没有路。人道，我们今天啊，佛南无阿弥陀下来，相关大师，我们才有路的嘞。啊，今天佛不在，我们也没办法救人。你看魔众这么多，而且你们的冤亲债主这么多，啊，怎么去救？而且大部分你们都配合冤亲债主，不是配合佛，哈哈，这事情很严重。啊，所以自己身体就受苦了。啊，什么叫没有配合佛，不听佛的教诲，啊，跟魔的教诲，完全心都不改。啊，你说你怎么会有能量？啊，我给全世界的学佛讲啊，啊，要救自己是自己自救了，啊，自救要自改哦。啊，能够做无做无做，一直做。你把自己给救了，像佛的48愿不得了，真的。像在我们贵宝地啊，最重要能止语的调息，啊，耳听佛号，心在啊佛道上，啊，这个佛号上，心跟着念佛，口中念佛啊，像这个佛常讲这个，心要跟佛心一样啦。啊，我跟你讲白一点呢，啊，传人说啊，书记我也在念佛啊，啊，我耳机啊都在耳朵，可是我还是没有力气呀。啊，这句话怎么讲？你心不在那佛，你现在没有力气，但你心没改，很现实的嘞。像学佛来，在我们这里很现实哦，你还不真修啊。那样子就是不一样啊！最笨就是把自己身体当作是真的，哇！你这吃亏可大了啊！你爱你的身体，你众生愿意不放过你，你把身体给布施掉啊，可能你把自己给救了，没有人懂得了。像你今天能够养心养性。调整自己的心啊，啊，念佛南无阿弥陀，周围众生以身中的冤亲同念佛，可帮助身体早日恢复。真的，像现在啊，我在这里啊3年多，看到真心真的非常难。像今天这魔界在讲说，想家啊，为了家进入空间了。真的抓着
啊，抓走了你也没个好处啊，摸走你也没好处啊，这样你就不要当人，以后也像他爱家，人家就把你抓走。像在英国很可怕，像我们现在在这里教学，都叫你好，你吃亏都没关系。啊，一定要学吃亏，不要一直想要占人家的便宜。我告诉你，绝对不能尽兴的啦。啊，像我们战战兢兢就在救人啦、啊，能救一个算一个。啊，只要你听话就能救啦。啊，假如自己还是很自私，啊，你怎么救？啊，我们给你救出来，你又拉进去。啊，像这个话大家可能听不懂，就要在我们的心啊，啊，真正的要改，啊，众生他很乖的嘞，在你身体他也不会乱动。啊，假如你这心啊，啊还是很自私，众生很恨你，啊，你就是自私的心把我害死，说我在空间，现在我出去就找你算账，现在没有人给你打开，我给你打开。你们来我们贵宝地有没有感觉没有人害你啊？怎么讲呢？我每天讲经就是在救你，我每天讲经就是佛开示啊，都叫人们改，你们偏偏啊这么自私啊，你说谁害谁啊？我都有录影的啊，每一句话都是救你，没有一句不救你，可是你就是啊一意孤行啊，都是自己对，病入膏肓了。啊，所以给大众讲啊，心中啊要跟着念佛，口中念佛，啊，作为众生与身中的冤气一同念佛，啊，可帮助身体早日恢复，或是让心啊四处飘荡无依。假如你真的来我们这里，真的信佛，你身体非常强壮。啊，为什么人道啊？佛也讲难度。啊，所以啊，佛很慈悲啊，给大众讲，佛是大家心中永远的依靠。啊，不定的心啊，有很多种风貌，随地啊，随缘的诸况，随时在变。啊，让身心啊，疲于啊。应变而无法清净安宁，让灵性不安，难以自处。所以修行当避免如此啊。这个好像大家听不懂，为这个假身呐、啊，这个假身呐、啊，害我们呢很凄惨的嘞。像我也在现在在听经的人讲。啊，假如你知道我们的生命非常短啊，我也给澳大利亚人讲啊，生命很短的嘞。啊，为什么要学佛？它是教育，它不是宗教。啊，教你不死之门，啊，教你啊，给大众讲细胞不老。啊，像我们在听经啊，啊，祝你心有定。啊，莫要动弹。修行呢、啊，听经是这样的，啊，经不能听，你想见经不可能。现在人呢、啊，我也给他要见经，为什么？毅力不够。啊，你说见经好不好？见经其实很好见经。啊，怎么完全纯善？啊，完全都是帮助人，完全都是看好。像你很会解释的，比如说啊，我这个问题我自己解释，我说你绝对不能见性。啊，就像人家给你开导，啊，你的问题还是一堆。啊，你里面这么乱，你要见性就很难了。啊，无言呢、啊，对自己调整自心很重要，都是自己错。啊，自己改，像这个自己做自己改，你们听不懂，我给大众讲很严重。我们里面呢、啊，众生呢、啊，你看看，
啊，可以讲一个宇宙，啊，你才会说我错了，我用心改，啊，真正的忏悔，真心呐、啊，众生呐、啊、不会出现的啦。假如你的个性很强啊，我没有啊，我怎么样啊？对，我告诉你，那里面的气死。好，你讲没有，明明我在你身体也看到你啊，啊，不对，他们就起哄，你身体就生病。这是我现在看到你们十多级好几位都是这样，啊，最笨就是为这个身体啊辩解了，他不讲身体是借你用的，像我们这里是灵性的提升的来，啊，随时调整自己心啊，提起佛号，安定于心啊。啊，很重要。这个佛讲这个啊，其实大家应该做得到。像我们佛号念得不好的，啊，念的是皮面，他不是真心。啊，假如今天你在南无阿弥陀佛，啊，念到真心，你放业了。啊，我也给大众讲六字红名啊，你只要真心啊，他功德力就不得了。像我们现在很多啊网站在听呢、啊，啊，这个都在听啊，佛的开始练我六字，我们很好练，啊，到底有没有功德啊？要看你啦、啊。假如你真心改，你有救了，啊，众生就碎了。你真心改，它也起不了作用。假如你个性很强。啊，我的身体啊，啊，斗争竞争，我告诉你，身体就完蛋了，没有能量，而且一直进入空间。在你现在在这里看到个性呢、啊，他不能救你的嘞，真的。啊，只要有个性呢、啊，给大众讲啊，你也不能尽兴。啊，所以安定之心甚为重要，但要牢记哦，啊，很重要的。现在相关大佛事啊，会为什么一直叫我给你们超度啊？打开你们的空间，他要你们见性的啦。啊，这个见性呢，其实在我来讲很容易。啊，我在讲呢，大家肯定听不啊？怎么？你越单纯就越容易啦。假如说你还有想，你就不容易啦。像在佛法来讲，它是越单纯啊，啊，心能平，越净无波，能见性的啦。像我给大众讲，我的三十间走过来是这样的。像我啊，给澳大利亚的。啊，这个人民讲啊，像我在做好事啊，不在人家身上得到什么，出钱出力的嘞，啊，就是要人家清醒，我也不在人家身上得到什么，这是真心的啦，啊，不然呢，我已经是老太婆了，啊，像人家老人呢、啊，眼睛也花了。啊，怎么我眼睛呢？我给大家，我比年轻眼睛更好，我没有老花眼的。啊，六根接触六尘，非常灵敏的，而且主要是反应非常快。啊，像你们现在做那个东西呀、啊，啊，我给你们讲的来。啊，你们能够把那个整个菜拉起来，啊，给它绑好，放在旁边，以后可人家可以用的，对你们帮助很大，真的。像我们现在，啊，房间在调整，啊，要接引更多的众生，想要回西方的人都来，可以来这里。在我们这里很好修行的、啊，每天佛给你开示，
啊，老师下面去，老师给你开始。啊，你能听得进去啊，就把自己救了，不躺着就睡。不能做主啦，像你们俩看到一定要能做主，不能做主很苦的。啊，现在这个贵宝地啊，给大众讲，人道的出口，像你们人道不懂不懂啊，你们不找回自己，人家把你丢了，随时人家可以丢你的。啊，你没感觉啊？就叫你睡就睡，叫你进空间就空间，你不能做主了。在你不在我们这里，没有人给你讲的这么严重。你看进入空间，自己就不晓得进空间了。啊，所以给啊，在学佛的，包括网站在听的，世界在听的。个性改是学佛了，啊，个性改慈悲帮助众生破迷开悟是学佛了，啊，牢记啊每一句佛的开示，啊，都要把它落实，啊，改自己不要改别人，啊，找回自己呀，精进一直改。像我们精进啊，而不是一直拜佛，一直念佛。个性不改，你一直拜佛，一直念佛也没用。听经啊，每一句话，像以前净空老法师讲的，我都听进去的。像净空老法师在节目听到，60年只有书智杰一个了。每个人都可以像书智杰。啊，真的。要了脱生死的，像你说个性值不值钱，不能做主就进空间，啊，有一直睡觉，一直睡觉，个性有用吗？真的，啊，所以不论遇到何境何状况，当随时保持身心六根的净善，不受污染。都是看好了，不看坏。啊，当改个性啊，莫啊，感召就业先进。像我也给大众讲啊，你们的念头啊，都要看好。啊，我是在救你们的。像我叫你做什么事情啊，你也要看好。啊，假如你不看好，表示你念头已经不好，所以你身体会生病。现在你有没有看到来我们这贵宝地？谁害你？都是自己害自己，没有人害你。像我们在教学呀、啊，啊，都教你善，教你心量，啊，教你慈悲，教你啊包容，啊，你不能做到这一点，啊，其实你生病的都是自己害的。像每个人都可以学啊，啊，像这个，啊，这个澳洲人，你看，在我们这里最近的、啊，能够网站看到来这里学，我们都是纯善的，像这身体啊，啊，只要能够平静无波、光明无量，方能转业见性机会。我们，啊，我活了，妈咪说老师都在教导的。啊，一切了然于心呐、啊！啊，千万不要用思维啊！啊，当改个性呐、啊，莫早赶就业先前，就业就身体啊出病了。像现在癌症肿瘤很多，没人懂。而且现在你也看到，身体都是附体，因为灵啊，啊，等我们讲是鬼，啊，澳洲人讲幽灵。你不要看幽灵，它也要能量的嘞。
啊，他的跟你啊念头一样，他进你身体，他就吸你能量。没人懂的嘞。啊，所以佛在介绍心生啊，心王心能够主宰一切。啊，所以可以变化万千。啊，这个我从小看到它是真的。啊，像以前小时候天天讲说，这心啊万丈深渊呐、啊，台语叫满地青鸡呐。啊，那时候我也不懂，现在学佛才知道，有这个心的人呢，你不可能见性，可能造业下地狱。啊，心啊越单纯越好。像我们现在给大众在相关大会跟着佛啊学啊，完全呢、啊、给大家心要好，啊，一点点的坏念头都是自私为自己，你心不好啊，我告诉你不能接近，你会生病。我从小看到大的，啊，以前不晓得心呢这么严重，学佛才知道，哎呦，这个心完能带动我们的细胞。像我们啊，心不满，啊，心啊，啊，这个给大众讲，贪嗔痴，啊，心有习气，心有，我告诉你，重灵已经出来的了，你就枯萎了。啊，像我们在这里相关大师学也给澳大利亚讲，他是纯净纯善的了，多看人家好。啊，像我们的心啊，一不正了、啊。转念头啊，轮回啊，给大众讲，万物都是在来，真的，心很重要哦。啊，心能够南无阿弥陀佛，啊，帮助人皈依。像我教你方法最简单了、啊，啊，南无是皈依，只要你念南无阿弥陀佛，你就是在救人。啊，你把自己忘掉了，你怎么不能坚信可以的来？不然啊，给大众讲啊，所以啊，可以变化万千的轮回诸序，啊，诸序大家肯定不懂，啊，像呢我们现在啊，这个啊，天道、修罗道、人道、鬼道、地狱道、畜生道，这六道三个大地。啊，还没有讲出来的。啊，每棵树啊，都有灵的嘞。只要你能够跟他对语啊，他会跟你讲话的。啊，所以轮回诸序与不同道，化作不同心生。啊，心若落入第一道，则花心绝望。痛苦哀嚎，阿斯喊，像这个、啊，给大众讲，我们现在佛法教育就直接救这个了，救大众。假如你们俩今年听进去啊，你不会到恶道去。像我们这里是纯净纯善，啊，像希望你们大家改心，啊，改心救谁？救你哦，不是救谁哦。像我给澳大利亚人讲，就是救你们哦。啊，我们是教育，我们不是宗教哦。啊，说这心的声啊，大家要知道。啊，无念头能平。啊，你心啊一有念头，贪嗔痴慢，给大家讲，你都在轨道了。像我们为什么佛法叫佛很慈悲？你们要感谢南无阿弥陀佛。像我们现在地狱来讲，他是没有教育的嘞，啊，每个地狱的孩子都在喊，啊，我也不晓得，我也不晓得造罪。你看看，昨天好像参加法师访问的，那个挖脑啊，那脑癌的，啊，他在这个在一个人间来讲，用脑过多都是在设计占有自己平位之身的，下地狱。挖脑地狱的，像在这个地来讲，挖脑地狱、挖心地狱，
很多啊，现在最多是铜柱地呀、啊，啊啊，给大众讲铁床地最多。啊，我以前看说男众爱女众啊，这个啊铜柱地，看到女众啊，有吓死人，女众不会输男众，很严重的。只要你能下地才知道，哎呦，佛慈悲哦，在救我们啦、啊！啊，我们还有自己的观念，像现在你生病啊，最好不要一直在想自己啊。啊，这身体出了问题，只能六字洪名了。我给大众讲又听，现在人很多人生病的嘞。现在的清净以后，都是自己害自己，没有谁害你。像我们啊，积极啊，栽培人才，讲经说法，啊，为什么讲？赶快救人啊！啊，不要入啊这个地狱。人道不懂得嘞，人道很可怜的。啊，为这假身付出的代价，下地狱很多的嘞。啊，我们都在救人道了。心若入于恶鬼道，则会化出救求不得，啊，饥饿无法满足的求生。像现在你在澳洲看恶鬼道很多，澳洲人也不懂。像澳洲人要学佛，他是教育。啊，我们也想救澳洲人，我们是给佛救的，所以我们也想救你。啊。为什么就在这里呀、啊？就在本地呀、啊！啊，落入畜生道，身体会发出各种不同声音，啊，鸡啼啦，鸟鸣啊，鸟叫了，这个青蛙呱呱叫，啊，狮吼，啊，狼嚎，猴子吱吱叫的，啊，心者任由身体任何啊所有所为啊。随意而去。现在人道在，有的魂就去出世了，他身体整个人家用着。啊，我劝全天下人呐、啊，存善有益啦、啊，纯净存善，对自己帮助是最大的。像我们活了一天干什么？不是醉生梦死，啊，帮助人破迷开悟，啊，能救一个算一个，救一个算一个。啊，就好像把自己家也给救了，像澳洲也很爱家，家可以救的嘞。像人道要教育，像佛的教育很棒，他不要你进入畜生道，他也不要叫你到人道，也不要去天道，他希望你能啊念六字洪名到西方极乐世界。啊，其实啊，念这六种名很简单的嘞。啊，只要是这心呐、啊，啊，若入人道之善者啊，能发出慈祥和悦声音；若入人道之恶者啊，啊，心会发出不平任意的声音。这句话好像就好像我们人道很奇怪啊，一直生气，一直生气，啊，这一直不满，啊，这外面很多。在我们这里是不准的、啊。像我们学到这么好的大法，啊，你们不修行就太可惜喽。我给大众讲又听，啊，像这人体救起来，啊，灵敏觉知，跟那个中空上下。千差不乱，三际也明显，可以的嘞。而且反应很快，他不会迟钝慢慢，像现在人呢、啊、动作都很慢。啊，为什么慢？护体啊！啊，护的越严重，身体走的越慢。像外面看很多。啊，若人啊若入人道。善恶皆有之，啊，心者发出的善，啊，时而恶，
啊布丁的声音。啊，你假如说你出自啊，你纯净时代，你出自好家庭啊。啊，假如你出自还有怨恨，可能你很苦啦、啊。他宇宙准则就是这么自然。现在佛法在教化一流的，他叫你纯净纯善，啊，教你啊，你要去投胎，投好地方。没人懂的，一定要纯净纯善，啊，落入天道，心散发出满足喜悦，啊，到天道，那么存好心，做好事，行好事做好。啊，像人体的心啊，很重要。像我学我的这心要改，全细胞改。啊，你心不改，全细胞不能改它嘞。啊，所以若修若则，就发出的嗔怒声，啊，每天生气，对自己伤害是最大的。啊，所以啊，心可以啊，轻如鸿毛，啊，随风飘，啊，随时可落地，啊，亦随时可扬起，无处可定处，啊，以为生命即是如此。像你们现在还不舒服，人体，你现在呼吸在一没空气就走了，啊，时间要抓得紧，战战兢兢啊，一天当两天用。我讲的你们也不听啦，对你们损失很大。啊，能够一天当两天用，你没有白来这世间。佛在这里啊，百千万劫难遭，而且自己要救自己，心要善，啊，什么都好，没有一样不好，就把自己给救了。啊，所以啊。给大众讲要听哦。啊，而以为生命即是如此，啊，并不是有真心见性存在，这身体科技的科技呀、啊，真的。啊，化出轻轻呢，被风吹及吹落的声音。啊，心可不动如山，而、啊、不受诸境影响而能够传进。我们就学这个了。心不能动，啊，心都未动，都有救。啊，心还是为这个臭皮囊，给大众你就输掉了。像你们现在看看啊，我能不能做主？自己问问自己、啊。啊，能坐下去也不会睡觉。啊，一坐下去进空间，也不能坐原地就走了。啊，跟谁走？跟里面的众生走。啊，你这身体的空间是给宇宙很大的嘞。啊，你假如说有灵敏度啊，哎，我进的空间是什么空间？你给它写下来，对你自己帮助很大。啊，心可以不动如山。啊，不受诸境影响啊，能够转境，见性在心是纯净纯善。啊，本是无心啊，极净无生。哦，这个不得了。啊，你赚到了。像这个纯净纯善，救谁救你啊？像我们今天啊。帮助人破迷开悟，啊，救谁也救自己啊！就像我这啊，这个二十年来一直做，不在人家身上得到什么，啊，把自己也给救了。你看身体啊，六根接触都没有坏，而且啊，反应很快哦。啊，动作也快，看东西也很准，真的。你救人就是救自己，我劝大众要救人啊。
假如你很自私啊，我给到最后你就输掉了。所以啊，见性的心要纯净纯善，啊，本是无心啊，寂静无声，啊，切可因度化众生之需啊，而化出六道虚空世界等不同心生，就看自己如何主宰。啊，此心无价的嘞。没有人懂他嘞，啊！你心量越大，你把自己给救了，啊！你心量只有这身体，啊！你只有一世就把这里灭了，没有人懂的嘞，真的，啊！所以就是自己如何主宰，此心无价，而不论处于何处，自心之心皆自在。在我们贵宝地，是佛在教你，不是我苏师姐啊。啊，我所讲的都是佛开始的。啊，我也是义工啊。啊，叫你能够苏醒，你这次就没有白来。现在很多人在听经，包括空间都很多人听经的来，没有身体啊，想见性就难。像我们有这身体，现在很多人在网站听经，珍贵哦，身体是科技的科技哦。啊，假如说你今天不赶快修经，动作越来越慢，啊，走路也越慢，啊，一坐下就进空间。啊，这人道的淘汰了，那就太可惜了。啊，这身体科技的科技哦。啊，我给赵总讲，救自己哦。像我们现在人道看到，哎呦，生病人这么痛苦。啊，不在你身上不懂，啊，看到人医院啊，这么的很多人痛苦。像我们今天不改，我们都在排队再来，在贵宝地啊要改哦。啊，人来到相关大佛是大福报之人。像我今天大福报，我一直做，一直做。啊，一天当两天用的。而且一直做也不会累，这是佛法啦，我给大众讲要听。啊，好好的修行啊，才会真心见性，救谁救你哦。啊，不然啊，人家在讲你心有余力不足，已经淘汰掉了。真的，现在很多。啊。百千万劫难遭遇，给大众讲要珍惜。